新北市又搁传出着庆声咯。这个半暝啊4点外，有庆手伫三重埔的仁义重划区来开庆。警方到场发现路面有13个空弹壳。初步了解，是23岁姓詹的嫌犯伫网络签缴欠400万的缴销。伊讲伊已经还360万，但是对方也伫网络顶甲抢，伊才不满。偏偏安尼冤家路头下，双方伫三重埔相拄，伊就锁定对方的车，连开13枪。警方是伫3点钟内甲人撞起来。伊就还袂讲，大马路煞同时出现着几6台车，发现目标白色的轿车马上甲窗仔门甲架落来，对外口开几6枪。黑色的轿车发现无对同，马上翻头伫后壁照。我一直在车道直滑，他跟我说，他听到声音是在对面栋的独立栋拿。原来23岁姓詹的庆手，平常时正爱伫网络博缴，伫咧山顶欠400万的缴销。验过姓詹的庆手讲，家己已经还360万，对方却继续伫咧网络甲呛讲欠钱无要还，互伊真不满。双方相约伫咧29号暗时来谈判，一开始先约伫咧邦桥，后来改讨行，最后伫三重埔的仁义小赌，就连续开13枪。警方到现场进行搜证，伫咧路口看到真侪枪支壳，附近是热门的新兴中卫区，含中央桥也有高速公路真晚，半暝啊传出着枪声，嘛互住户真紧张。根据了解，当时嫌犯车同学开车甲载，犯案了后将车等伫咧新庄，跟秘转去中和大的所在。查获1名犯嫌到案，同时起获2把手枪，枪手坦诚犯行。23岁姓詹的嫌犯有毒品，也有早期前科，无帮派背景。讲枪是安尼寄予伊的，虽然讲已经有还钱，也是不满互逼了伤案，去互对方伫咧网络顶悬甲呛声，才会公然来开枪。无甲公权力确定眼内的下场，就是3点钟了后去互警方抓到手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orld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